民众排起长长人龙，桌上都摆着一个个红色坛子。中国疫情大爆发，连骨灰也得抽号码牌，排上100多号，但这些死亡数字却不存在在官方数据中。中国卫健委25号公告，即日起不再发布每日疫情资讯。虽说是改由疾控中心发布，但不少网友趁机嘲讽，看来是编不下去了，掩耳盗铃不要也罢。因为实际点开最新疫情资讯，24号依旧没有新增任何死亡病例。现在是整个科室里只有我和我舍友没有阳过。然后他们哪怕自己已经阳了，也只要能上班，都会毫不犹豫的就顶上来。有些人就是真的是一边咳嗽一边在上班。解封后一团混乱，专家分析，习近平已经失去人民对他的尊重。2022年迈入尾声，中国却在这时全面失控，恐怕农历年节也不会太好过。三立新闻报道。